阿妈，你手会酸无？你手会酸无？所以这个就是它的拌饭。对。所以其他的没有，孔雀不能喂。对。OK。阿妈，你自己夹袂丢啦。太低了。你帮阿妈扶一下手，阿妈可能手酸。你们两个一起入。好想偷摸哦。不要，燕心，它会咬到手。燕心，不要喂。哎，孔雀等在下面好笑。对啊。涌出来了。不要，我放那里。哎，这叫嘛是叫巨嘴鸟啊，还是？无啊，如遐个有。阿妈，你摕一个小可较悬者。袂啦，阿妈伊无食饱，伊就较袂饱。它攻击别人呢。他在攻击。对啊。难怪他叫我。哎，我真的第一次看到那个什么，就是孔雀，然后放饭这样，一堆孔雀在吃饭。妈妈，这应该是母的吧？这是母的青鸾。哦。对，青鸾，这只是公的。孔雀。没关系，都可以。